就往死了揍一样。我说早点来，早点来的，你这磨叽，你早点来也不知道饭点。都吃完睡觉了，这是中午休息了都。啊，这是干活的，这是。没在这儿睡觉了，我说一会儿还得干活啊，这是，赶紧走吧。走吧。你饭没吃着，你再干会儿活，多方便。去哪去哪？哪呢，大哥？啊！赶紧走！哎，早抓着干活。他下去了不？他下去，咱们就从上面走。下去了，啊，下去了啊！下去！快点，快点！一会儿抓土地干活了，我去！跑哪去了？哎，大哥，哎，赶紧撩，赶紧撩！赶紧撩！这咋整啊？这饭没吃上啊！走吧，去抓点鱼去吧，上我家一炖。哎呦我天！网都在他那儿呢。在下面那个亭子那儿呢，我看着了，都就搁亭子那儿了啊！啊，动手快点，就搁亭子下面呢。哎呦，哎呦，这樱桃熟了呀！别撅枝子了，哎呦妈，这大樱桃，哎，快点儿的老二，等着再熟点，拿小盆过来，全给它扒圆去嘛，嫂。大樱桃，快走快走，快回家，从这进去。妈，搁这里头啊？对，你从这进去，停道边，大哥就看着了。你往里头开吧。哎呦我去，这车给我刮的，哎没呀，事儿，三哥，你真不能怨我了。就在这里头停这的话就挡住了。现在就挡着呢啊！开干开干！赶紧赶紧。我跟你就这天啊，整点小鱼喝点鱼汤那没治了。哎呀我不行不行，哎，等会儿下来时候能看着这镜子反光啥的，我去。那怎么着？你把那啥，整点那个柳蒿啥的挡一挡。给挡着呢。啊，你这样看着不飞了，它万一下来了呢？我先把这个拿出来。吃他俩个鱼怕啥的？看那了吧，奶色不奶豆？这边都挡了。就挡玻璃呗。对，它反光。这玩意儿搁这脑袋够用啊！现在啊，哎，妥妥的。这样的就不反光了。哎呦，你那鱼，这鱼都直动啊！哎呀，鱼多少？真厚。贴着边上，这边上水草少，咱们贴边上下。来，给他，给他，你再绳往那么转。三哥，你车里有纸吗？有啊。不是你我不行，我肚疼，我上厕所。你啥玩意儿？你先说玩呢？我肚疼上气儿。你拿棍儿刮啊！你拿棍儿，先准备点棍儿，就拿棍儿刮吧。这坑网走到哪儿拉到哪儿，真是烦。你快点的，等你抻绳呢啊！这丁丁啊，哎呀妈，你看都是树，他咋不拽呢？你快点拽得了。哎呀，这瞎蒙了，哎呀，真咬啊！老二，大哥来了，猫起来，是吧？哎呀妈！妈呀，这咋整啊？这啥也不是那火的，又给暴露了。揍他，使劲揍！快点的！啥也不是那火的。大哥，我就劝老二，我说你别抓，非得要抓，我咋劝他都不听啊。你劝他来的吧？啥？在下面呢，在那儿呢，老二就搁那儿，你看看，就搁下面呢。你在那干啥呢？放哨呢？我上厕所了，上厕所。我啥也没干呢，绳我都没拿呀。就搁上面呢，老二，就在那儿。网也不要了，跑哪去了他？不是我整的，大哥，你就干呢，就他整的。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我就说不让他抓，非得抓。大哥，我给你抓着他了，跟你玩呢，不让你抓，非得抓。大哥，跟我一点关系没有啊！咋的？咋的？就往死了揍一样。抓东西了？没下，抓什么？啊，抓30多斤了，白给都没人吃啊！ 600多块钱，多少钱？啥呀？多少钱？你说多少钱我？没抓，我都。你说多少钱？啊200，俺们仨平摊1人60。我俩啥也没干。我也没干，你看我刚才在那站着了。我给大哥收网呢。来边抻线呢？那线我不要，你就把网给我拿回去。啊？车呢？车搁那儿呢。完事啊！我下来我真没看着那车。现在我要不看这小子在那嘎鬼鬼祟祟的，我都不知道你们在这。我就上趟厕所。老三出的车，那这是不是？他把网拿过来的，都是。哎呦你们仨呀，也不知道是你们仨的套路还是咋的，一逮着你们仨就互相出卖在这。是他俩一点也不讲究。再问最后一次，谁组织的？他啊，
啊，他俩都说你。他哪主持的？他组织的。啊，哎，我俩走，200我也不要了，都吃饭去走。吃啥拿饭着啊！啊，拿着。吃饭去。走走走走，吃饭去。吃什么饭？吃饭。你要不安排，今天我们就给你扔这儿，你就自己走去。你也得掏。老三，你去取车去，你开车先走。我看他坐不坐我车。行，我跟老三一个车。俺俩一个车。你俩先上那车走啊！不是，咱俩一个车吧。大哥哪个集合？咱们村里最大的饭店。好嘞。拿去。拿的什么？我从这过来的。你再当走。哎呀，太爱逗了。把那个啥鱼网给我拿去了，在我这儿抓鱼没收工具。你刚是不是在上厕所了？上厕所也没收工具。这是我的工具。不是这个。是。我用这个。我网拿去了。拿什么网？你快点走你。你能过去啊，二哥？那我也不下车啊？那我也不下车。是不是给你点脸了？是不是？车凉快。给我拿下来，放我车里。你说留那么长头发干啥？是不是？谁说不是？咱这好。你俩不能跑啊！哎啊！要跑，你看看。我们俩不跑。不跑。干啥去？我上那看上那个。上那。你俩不能跑啊！啊！这家伙真急了，这山上工人都不管了。哎呀，给大哥干活太得劲了，太得劲了。啥也不管，工人睡觉他干活，你对还有整儿。哎，这小味儿啊，小烟味儿真好啊，吃串儿。够用吗？够用。哎呀，我天，挺好。跑了哥。哎，跑啥呀？踹他！快点的，到地方了还到地方味儿都闻着了，好像没有你味儿似的，好像。我穿你了，我穿你了，亲家。那你也小叛徒，这多贵啊！这地方少吃点呗。还少吃啥？少吃。来4个黄面条。再来100个肉串。行了，就来4个黄面条。行，100够了。这小天儿，哎，非常适合啊，二哥。不是这，你干啥来了？适合。适合。我听说有人要请吃烧烤，再给我来20个串。这怎么吃点饭还找人啊？这家人必须跑一场。没糊，打糊了，太硬了。哎，这小串烤的啊，巴巴的呀，焦黄。这劲儿啊，你能看着我吗？猫，你干啥呢？不是你这样点哄孩子哄的呀，跟你家姑娘天天猫。你干啥呢？哎呀，没熟呢。没行也行，我抓紧吃，吃完我就走。回家取钱去。哪里钱去？哪里跑？等会儿我帮你去取去。用不着，不知道藏哪。不知道你尝尝，你家鸡窝里边就有，不是自己花钱的，就是香。哎，这小拌面啊，配上点延边小烧烤串，往一撸，啊，必须得往里一撸，这是高配，知道吗？老妹儿，你不吃饱了啊？还得20个串没上。还有那肥着香，你整点件儿啥的，就来点串，来点件儿、腰子啥的。这样我把那个老三，你看着，别让我从那儿跑了。啊，不能看，我把这玩意儿直接拽下子。哎呀，真出息了！二哥现在格局绝对打开了，真的。呀，等会还有啊，我点了点串，花多少钱二哥？花将近300呢呗。那哪儿烤吧？哎，我也吃饱了。完我就那啥，下回换衣服吧。一会儿给我上车。送我一趟。我送你。你不要吃吗？在这？我等着呢，还没给拿来呢。马上了。那等着吧，他马上现穿都是，又花这些钱，这家伙，哎呦！上山我得去看看你们去，我要你们又跑了。一家家去，先上谁家？先上老二家。二哥，你又给老妹点多少串啊？我给他点个6啊，点呢，单我都没买，还给点串呢，等着吧，哪有钱？那你不是问他了吗？我只让老板算一算，我也没说我去买单呢。啊，你没买啊？我没买呀。真行啊！赶紧撩吧，一会儿大哥上我家接我去了，咱赶紧撩，还得干活。这老妹儿不揍你？你俩只能说不想干活吧？那肯定不想干活。赶紧撩，赶紧撩，这回咱们得齐心了，你知道吗？撩得一道撩，那得一道撩，找个地方睡一睡觉。赶紧走。